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米椒。今天用家里简单的几种酱料做了一个街边小吃铁板豆腐，真的比街上卖的还好吃呢。先来准备一个灵魂酱料，一勺蒜蓉辣酱，一勺蒸鱼豉油，一勺黄豆酱，一勺蚝油，再来一勺香辣酱，加一点水，把它们搅和搅和。豆腐最好选用这种嫩一点的豆腐，切成方块，中小火慢煎，中间可以戳一下小洞，方便入味儿。两面都煎金黄，不能用太小的火，煎出来会比较干，影响口感。豆腐煎好以后，把我们的灵魂酱料加进来，晃动锅子，使它们都均匀地裹上酱料，再给它们翻个面。豆腐比较嫩，翻面的时候一定要快。最后关火，再撒上孜然、小葱和小米辣，味道绝对不输街边小吃，干净卫生还简单，不信你来试一试吧。喜欢我就关注我吧，拜拜。